徐博士你好。哎，你好。请给我们介绍一下，这次你们是一个什么样的队伍，要去参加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活动？哦，我非常开心呢，这次我们有一个 FLL 的队伍， FLL 就是 First Lego League， 它是全球最大的一个击剑比赛啊，我们这很荣幸的有一支队伍被邀请去参加国际公开赛啊，在六月份在黎巴嫩啊，他代表加拿大去参加这个最高水平的国际击剑比赛啊，这个比赛呢在全球有三万支队伍，30万个小朋友会参加比赛，年龄都是在9岁到17岁之间。那就是这样的比赛，是受邀一定是达到一定水平的才可以去参加的吧？对对对，我们每年我们都会参加这个比赛，每年的题目都会不同。然后在过去3年里面，第一年我们的队伍就拿下全加拿大最高分，然后并也被邀请去参加国际比赛。那一年是在英国，我们的队伍很荣幸拿到了世界冠军的 World Champion。在今年我们也是拿了全加拿大的最高分，然后我们也被邀请去参加这个国际比赛。OK， 所以我们也希望这些小朋友能够在这次比赛里面再创好的成绩。您刚才的一个理论我听起来非常的有趣，就是小学生就是孩子们去进行计算机的这种设计，电脑的机器人的这种设计，不亚于成年人，为什么会这样呢？是这样子的，因为最近这几年呢，创新科技，人工智能，的这种科技新闻引导了大家的对这个机器人学习编程学习的一个巨大的兴趣。那为什么是这样子呢？其实在过去这些东西大家认为都是在大学研究生实验室里面才会有的这些学科专业，在最近这几年呢，因为这个行业比较火，所以有很多各种各样的工具都能够让小朋友在很小的年纪下去学习编程和做机器人。在3年前我们刚去参加这种比赛的时候，在中文的社区里面基本不知道还有机器人比赛这个东西。其实这个机器人比赛在过去20多年在西方是已经很流行的了，就鼓励小朋友去接触这种科技比赛。在我们3年前参加这个比赛之后，很多中国的小朋友在加拿大，中国的小朋友就去参加这个比赛。小朋友为什么在小的时候学这个比较容易？其实编程跟我们大家学的英语、法语，那种语言是一样的，它是一个跟机器沟通的应用语言。越小学习，它其实用语容易掌握，因为小孩子不纠结，小孩子不会去问那么多语法的问题，他基本上就是说，哦，这么做能做到了，我这么做，哦，书这么写的，哦，说这可以这么做，我也这么做，样板题是这么，我也可以这么做，教练跟我说的这么做，我也可以这么做，所以他们呢是更从实际做里面去学习，所以他们不像大人一样会做比较，去分析，然后呢记性又不好，所以他们来说同时学3-4种语言没有问题的。那就是他们也不用特别考虑什么语法啊等等错误啊等等这种问题，没有那么多的纠结。对，是啊，他们在学语法的时候并不像我们是提高到理论层次，就像英文就 I 就 I am， He 就 He is， 那他不管这个东西，反正他在学的时候他看，哦， I 就 I am， 他不会 question 为什么我是 I am， 他不会说 he am， 他不会问这个问题，所以他语法他们没有问题，他们从来不把它提升到语法这个高度，理论的高度，但他觉得就是这样子的，理所当然的，必须的，应该的，就那么简单的事情，他从来不 question， 很简单，他们所以对他们就并不 confuse。 因为你同时在学 Java， 我们好多小朋友同时学 Java、 Python 还是 C#， 他语言之间的区别不重要，但那个语法的构造那东西对他来说是必然的，所以是写 Java 嘛，就是这样的，写 Python 嘛，就是这样子的。对，对他们来说很简单的。所以说学机器人学电脑更应该从小娃娃开始。对，因为是这样子，语言这东西都是要从小开始学。他们有人说过，他说真正的黑客是从黑自己学校开始的，不是从大学毕业学起的。好好好，希望你们这次比赛能够获得像以往一样好的成绩。承你贵言，非常感谢。OK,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